台湾歌手潘玮柏日前宣布迎娶内地最美空姐 Luna 轩云，结果娱乐圈纪委及国民老公王思聪在朋友圈发文：“我佛了 ，Amy 姐还是厉害，身边两名大将，一位嫁给郭富城，一位嫁给潘玮柏，太有实力了。”网民迅即搜寻 Amy 姐的身份，发现她以前是 Luna 轩云以及郭富城太太方圆的经纪人。另外有网友爆料指 Amy 姐是 PUA 天王嫂训练营的掌舵人，指旗下的女网红均要接受连串的专业特训来勾搭天王级的艺人，甚至结婚。眼看方圆的名字被牵扯上，有网友立即到方圆的微博留言问道：网上的传言是真的吗？方圆则上载一张图片，当中写着：谣言遇事冷静，不盲从谣言，自破不用功，看来是想跟传言划清界限。另外8月5日是方圆的33岁生日，但是在方圆的社交平台中暂时还没有见到方圆 po 任何郭富城为自己庆生的动态。要知道以往每年方圆的生日他都会在社交账号 po 郭富城给自己送的花，不过今年暂时为止还没有。但是有眼尖的网友已经发现，方圆官宣恋情时的那条甜蜜照片动态也已经不见了踪影，还有许多其他秀恩爱的动态也从方圆的社交平台消失了。倒是郭富城官宣时的动态还在，不知道方圆这次删除动态是出于什么原因，跟 PUA 训练营又有没有关系？方圆也并没有对大家的疑问做出回应，不过大部分人都已经在猜郭富城跟方圆的关系肯定已经发生了变化。魔方全媒，娱乐全世界。